此去危险重重，但你凯旋，我定吹笛给你听。我会再回西北，镇守边疆，永远守护着人间星河。枫叶把霜雪敲落，陈少商对他人期待少些，伯母无脸皮，丢人现眼神，活得才能更自在。你背着光某种流星河，我做事哼着歌，从来只跟自己交谈，没入内心的灿烂，心也悠然。夏天昆仑河彼岸，为谁而航？沧海醒过来，多少杯里似山脉，浪灯下又为此摘门一关，不住心此去便是马革裹尸，这也是我们从军之人的宿命。若换我来抉择，亦会像他这般。路深处，好梦眷顾，愿我不辜负。与你擦肩的一瞬，有心字被风点燃，烧过文明和伤寒，生如呐喊。生死与人欢，有知者心生之在。千秋我明月台，浮云外无人可挽忙，一年又一年，聚合在仍有怦然，你我将会同在一片星海，一池春山又平凡。少少，我与你一起时最有人言情，你将他缠在手腕上多年，每每看到总觉得心里有一处还是热的。梦一沙，啊，可以啊，我来了，行，来，再来一下，来拜，一二三，住手！哇，好看。少商拿到这个 pub 以后，不要捂口鼻，一直拿在手里边。啊，他挂着他捂的，我一直拿着的。这 pub 上沾有安神药粉。若不习惯血腥气味，可用帕子抵住口鼻抵挡。天在下，不要去了。
还得趴桥底下，然后磊磊加了一动作，还是挂的，你这么挂。慢点啊！哇哦！我感觉好像被罚站。罚站！哎，我没办法上他手上，太远了。前排有地儿吗？有地儿，但是有地儿，我怕我操作不当，我俩都下去。程四娘子，学院到了。程娘子，林将军，前方发生了何事？例行检查罢了。这一路上并不太平，就让在下护送二位回府吧。就不劳烦林将军了。既是要务，又怎能抵港脱职？在下正好在此搜查，说是护送，不过是顺道而为罢了。都城怕是还会再乱一些日子，近日陈娘子还是少些出门好。将军且放心，近日无非是去娄家商议亲事罢了。林将军，少商与娄家已经议亲。再过几日，娄家会设宴告知我家小女与娄家二房二公子定亲之事。若林将军有空，可去娄家喝杯酒。在下军务繁忙，未必有空。那可就太可惜了。那就等日后我与二妖登门拜访了。在下先送两位回府吧，时辰不早了。放行。是，放行。